外送员骑车即将起步，没想到下一秒路灯突然应声倒下，吓得他赶快倒退路。 警方获报抵达现场，赶快派人警戒。高雄7号下午明明就是艳阳天，却刮起一阵又一阵强劲风势。这座路灯疑似在强风吹袭下从地基断裂，就这样压在停在路边的机车上。一个路灯因为不明的原因倒塌那导致停在路边停放的约8部机车压坏路树压在汽车上，同样受到怪风影响。在高雄前金区光复2街，这棵约6公尺高的路树就疑似被强风吹袭，连根拔起，树干直接压在一辆停放路边的汽车。还好只有钣金轻微受损，没有人受伤，只是车主蹲在一旁也很无奈。应该要去买那个乐透，因为只有一台车，有一点麻烦，因为还要处理它后续。 几乎同时间，高雄这位在民生路文武基考的工地围篱，同样也被强风吹袭，造成倾倒。围篱倒塌的部分长约8到10公尺，倒一半，没有了，没受伤了。其实高雄气象站7号下午有发布讯息，指出东北风明显偏强，也呼吁人车经过切风处要小心防范。3立新闻黄志忠、谢居中、张阿轩台北、高雄综合报道。